我叫罗小平，小明苹果。从小到大，我对所有跟苹果有关的东西都充满了好奇。哎，苹果，西城边上有一个果品加工的小厂，我们想把它盘过来，已经谈得差不多了。哎，你妈可说了啊，让你好好的学习专业，以后万一找不到好工作就回家，这儿多的是苹果，够你小子吃的。同学们，今天是你们第一堂真正意义上的专业课，基因啊，千变万化，让苹果蕴含着无数的秘密，就等着你们去慢慢的发现。教授，我想跟您做科研。吴凯，从明天开始你带带他。终于离心中的梦想我又更近了一步，自此以后我就成为了实验室一名优秀的清洁工。小平，快去刷碗啊。虽然我也试着接触那些高大上的仪器，但我发现即使是刷试管，也有很多的技巧是我不知道的。你也喜欢乔布斯啊？嗯，就像你喜欢看裙子。原以为无懈可击的商业计划遭遇了设备的老化和资金链的断裂，市场吞噬了他多年的心血，疾病也随之而来。我原以为我所有的一切都是那么的顺理成章，其实哪有那么多的理所当然。人生嘛，不会是一帆风顺的，但希望终归是在前面。就像这个苹果，只要坚持下去，终究会变甜的嘛。大学第三个年头开始的时候，我正式加入了陈教授的项目组，去探索自己一直以来的疑惑。过来，教授。NC 给我们回信了，我们的论文发表了。